800一个小时，这也太贵了。10月，你就是精神科医生，不然就由你帮娇娇做心理咨询得了。见我没有立即同意，舅妈何梅甚至抹起了眼泪。你知道的，娇娇14岁就没了吧，你就当可怜可怜你舅妈，帮帮我吧。上一世，舅妈何梅知道我档期满收费贵，为了能免费给她女儿看病，她对着我又是抹眼泪又是下跪。最后我临时抽出时间给表妹做了专业测试，结果为重度抑郁。我立刻劝舅妈带表妹住院治疗，她却认为世界上根本没有抑郁症，表妹只是因为高考心理压力大，只要我这个精神科医生多安慰安慰表妹就好了。当时我人已经在国外，但本着职业道德和对表妹的关心，我还是抽出时间和表妹聊天。可症状严重的表妹还是在我倒时差的间隙失联了。我发动人脉，找到表妹社交账号，此时表妹已经发送了自杀的定时微博，我赶紧报警，联系舅妈，最终将表妹救了下来。舅妈也在表妹从鬼门关回来后彻底明白，抑郁症真不是说着玩的，最终听从我的建议带表妹住院治疗。由于干预及时，加上我推荐的同事是行业大拿，表妹林阿娇在高考前3个月最终恢复健康，如愿考上清华。大摆升学宴那天，舅妈和表妹邀我上台。如果不是有亲爱的表姐解救我，我早就不在人世了，哪还有机会参加高考上清华？将来我也要像表姐一样，做一名专业的精神科医生，拯救更多的抑郁症患者。然而，昔日被封为救命恩人的我，在表妹结婚那天，成了她恨之入骨的人。表妹的未婚夫因为白月光回国想要悔婚，于是以表妹有抑郁症精神疾病史为由退了婚。明明是渣男有预谋的分手，表妹却把所有的罪名怪在了我头上。她借口需要我的安慰，把我引到了33层的楼梯口，然后一把将我推下。临死时，我听见她无能狂怒：如果当年不是表姐你让我住院治疗，我怎么会被最爱的人退婚？是你让我的人生有了污点。宋10月，你一定是妒忌我学习成绩比你好，所以故意让我去治疗，想毁了我一生。现在我的人生毁了，你也别想活下去。当时我已经怀孕9个多月，即将临盆，却活生生一尸2命。更可怖的是，后来我丈夫对他提出诉讼，他竟然叫嚣我有重度抑郁症，算是神经病，神经病杀人又不犯法，把我丈夫气得脑梗死亡。等我在睁眼的时候，我又回到了舅妈何梅带着表妹找我的那一天。10月，我的好外甥女，你是专业的精神科医生，你免费帮你妹妹看看，她该怎么办？眼前的何梅跟上一世一样泪眼婆娑，语调里全是哀求。我知道你看病贵，1个小时要1800，还排不到号。但你知道的，我们孤儿寡母带大娇娇不容易，眼看要高考了，娇娇却每天不睡觉，坐在床上就拿着刀片对着手腕比划，我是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你就帮帮我吧。说着，何梅抹着眼泪就要跪下来。上一世，我中了舅妈的苦肉计，明明要赶飞机出国开研讨会，却还是紧急给表妹做了一个专业评估。结果我不仅错过航班，还因为缺席，最终被我的竞争对手顶替，错失升职机会。这一世，我主打一个袖手旁观，坚决不插手别人命运，冷着脸欣赏着舅妈给我下跪磕头的戏码。也对，确实应该让她多给我磕几个，毕竟上一世她害死我后别说磕头了，连个对不起都没有呢。这一世我不得好好让她给我磕几个响头。果然，舅妈和上一世一样，给我上演苦肉计了。只见她眼泪一挤，右腿马上就装作要给我跪下。只是上一世，她那右腿一弯就被我拉了起来，并立刻答应免费给表妹做量表。可这一世，舅妈的右腿都已经跪到地上了，也没见到我有半点要拉她起来的意思。不会吧？不会真让我跪吧？我可是她舅妈，她也好意思真让我跪着求她呀？我竟然听到了舅妈的心声。我斜着眼睛瞄了一眼舅妈，脸上依然还是那副带着泪珠的可怜相，可内心 OS 却在疯狂吐槽我。宋10月，你还真的不拉拉我啊？就那么高高在上的看着舅妈给你下跪？要不是看在你是行业有名的精神科医生份上，我才不求你给我女儿看病呢。算了，演戏演全套，干脆左脚也跪下去得了。然后舅妈何梅就真的像模像样的跪在了我的面前，她拉住我的裤管：10月啊，你看舅妈都给你跪下来了，你就给你表妹瞧瞧吧。但她的心声却更加聒噪了：宋10月，给你脸了是不是？我是你长辈。是，我承认你看病是贵，1个小时1800，但我是你舅妈呀，一家人看病你高高在上个屁呀，还不快点拉我起来。我这才不紧不慢地站起来。哎呀，舅妈，咱们都是一家人，好好说话就行，给我跪下干嘛呢？说着就伸出双手。舅妈以为我是要拉她起来，没想到我2只手死死摁住她双肩。舅妈，你别跪了，表妹看了心里多难受啊。这要是传到网上去，别人还以为我欺负长辈呢。
舅妈和眉双膝痛得不行，她想用力气爬起来，却发现我看起来柔弱，双手力道却无穷大。舅妈用尽了力气，却被死死摁住，只能忍痛继续跪着。呵呵，活该，这是你上辈子欠我的，给我好好跪一会儿吧。等到舅妈跪得腰酸背痛苦不堪言时，我才松了力道。哎，舅妈，我刚刚在脑子里过了一遍档期，是真的没时间爱。舅妈跪了那么久，怎么可能就此放弃？她死死拽着我的衣角。10月，我们可是一家人啊，一家人总能行个方便吧？舅妈和眉嘴上说的无比诚恳，内心却在咆哮：你那是什么无情铁手？摁得我肩膀都要塌了，膝盖跟顶了个千斤顶似的。我他妈亲妈下葬都没这么跪过。跪就跪了吧，跪了半天，你跟我说没当期。宋10月，你真是仗着自己是行业精英，就这么没道德欺负老实人是吧？但表面上他还是哀求着我：10月，你就给你表妹看看吧。我是没钱给你，但我家里还有10几个土鸡蛋，我到时候全部拿来给你补身体。我心想，上一世搁我这装穷还有用，这一世可没用了。我也是后来才知道，舅妈家里根本不穷，舅舅过世的时候，人身意外险就赔了300万，施工方赔了100多万。他只是想白嫖我这个医生看病罢了。我看了一眼手机，到了去机场的时间了。一个人坐着挺无聊的，让舅妈下跪磕头的事情就演到这了吧。于是我深深地叹了口气，舅妈，真不是我不想帮你，是我这个人吧，有职业病，看谁都有精神病，实在是怕耽误了表妹。然后我随手掏出一张名片，您要是真想带表妹看医生，建议您去找我同事，他只要800一个小时，报我名字还能给您打个5折。我还得赶飞机，拜拜了您呢。再不拜拜，我就要跟上一世一样错过航班了。上一世，我为了帮舅妈，错失了升职的大好机会，这一世，我失去的全部要拿回来。至于表妹，我倒要看看这一次没有我的帮忙，她一个重度抑郁症且伴随严重自杀倾向的人，会是何等下场。我及时在研讨上进行了发言，新的研究获得了国内外同行的认可。会议刚结束，我就收到了医院的升职荣誉通知。我看了一眼手表，上一世的这个时间，我的竞争对手顶替我进行了发言，拿到升职荣誉通知的是他，而不是我。尽管当时失魂落魄，但还是第一时间打开手机给表妹做心理干预。也是在这个时间，我跟表妹失去联系，并发现了她的定时微博。好在我及时报警通知了舅妈，让表妹幸免于难，最终活了下来。想到这里，我打开了手机，凭借上一世的记忆找到表妹的社交账号。果然，那条宣告自杀的定时微博和上一世一模一样。只是这一世，我并没有报警，而是先打开了手机通话录音之后再打给了舅妈。舅妈，你带表妹去看病没有？同事那边我已经打好招呼了，你一定要带表妹去医院详细检查，知道了没有？我的口气满是关切。我今天实在是赶飞机，这一次的研究成果代表国内的最高水平，为了证明我国的医疗实力也在世界前沿，我不能有一点马虎。正是因为我是专业的精神科医生，所以我不能随意给人瞧病，尤其是舅妈，你又怀疑表妹有心理疾病，就更应该马上带去医院。说了一大套道理后，我又严肃地在电话里问：舅妈，你到底带表妹去医院了没有？其实我早已经联系了我同事，知道舅妈去是去了，一听价格立刻打道回府，还大骂我们精神科医生就是割韭菜。果然，舅妈在电话里对我也是一肚子气。看什么看？我看你们精神科医生自己才有病。我女儿就是快高考了，心理压力大，你们给开点什么安眠药不就好了？又是做这个测试，又是做那个测试的，随随便便就要几千块钱，这就算了。你同事还跟我说那是看你的面子，打5折后的。要我说现在的医生就只知道赚钱，会看个鬼的病。我告诉你，我跟娇娇说了，没有什么抑郁症，她就是想太多。我又给她多买了2套试卷，多做题，自然就睡着了。我对着电话大怒，舅妈你怎么能这么说呢？千万不要对抑郁症患者说就是想太多，那是致命打击。你赶紧跟娇娇道歉，安抚她，然后让她联系我。我刚开完会，饭都不吃就联系你了，让我先跟娇娇通通话。这些话我都是演的，就是怕舅妈这个人到时候给我玩奇招，我一把那我就完了。毕竟她来找我免费给娇娇看病的时候，提过拿刀片对着手腕比划，如果我没有及时给予心理干预，也算是一个把柄。所以这套通话录音就非常有必要，我必须给舅妈先准备好还击的工具。果然，舅妈已经不耐烦了，我的女儿要你管，我说没事就没事。挂了，别打了，再打我都怀疑你是在给你医院拉业绩。说完，她就真的挂了我的电话。挂得好啊，这一下我职业道德上的瑕疵可以洗得更干净了。就在我挂完电话，在酒店吃着牛排喝着红酒的时候，微信群里的消息开炸了。你们知道吗？娇娇自杀了，在浴缸里割腕，
满缸都是血，吓死人了。哪个娇娇？不会是林阿娇吧？就是何梅家的女儿，年级第一的林阿娇。这下何梅可惨了，她这辈子最大的希望就是这个女儿了，费尽心思培养的是标准的清北苗子。是啊，谁不知道何梅对这个女儿要求严格？当年高2的时候，她女儿从年级第一调到了年级第2，何梅直接把林阿娇的上衣脱光了，让她跪在院子里供大家看，说要是以后还考不到年级第一，就要把娇娇的裤子也脱了，让她好好知道被羞辱是什么滋味。哎，是不是娇娇压力太大了，所以才自杀了？情况怎么样？有没有生命危险？我还来不及往下看，这个时候有个视频打了进来，我正好按了接听键，于是舅妈何梅那张愤怒的脸就露了出来。就是她，宋时月，我的女儿明明可以活下来的，是她害死了我本可以上清华的女儿。然后我才知道这是一个视频直播，何梅认为是我失职，害死了她的女儿，请了一些记者和自媒体组了这个直播局，想要断送我的职业生涯。我听见何梅在视频里哭诉，我发现女儿不对劲，知道宋时月是精神科医生，所以特意去找的他。我知道他看病贵，好难挂，但我们孤儿寡母的实在没办法，所以我只能下跪求他，还答应把家里省给女儿的土鸡蛋全部给他。可他还是拒绝了我。如果不是他看不起穷人，不给穷人看病，我女儿怎么会自杀进了急诊？宋时月作为一个专业的精神科医生，明明知道我女儿有半夜失眠、拿刀片尝试割手腕的行为，却没有选择给出任何建议。你们说他还有资格当医生吗？何梅哭得伤心欲绝，牵动着无数网友的心，弹幕上对我的谩骂铺天盖地。这种人怎么配当医生啊？我看宋时月去死好了。国内就是有太多这样值人钱的医生了，怎么？穷人的孩子就不是孩子了？穷人的病就不配您这样的专家看了？上华医院的人不出来解释解释吗？就打算让这样的毒瘤留在你们医院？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会天天给你们医院寄花圈哦。有没有哪个大神现在就扒出宋时月的家庭住址？我现在就要给他寄棺材，让他去死。舅妈何梅冷冷地看着我，甚至趁镜头转换的那一下，对我做出了宋时月你死定了的唇语。可他不知道，死定了的人是他，因为我手上有他精神虐待及操控女儿的全部证据。这些极其残忍的虐待证据，足以让网友们送舅妈何梅去真正的地狱。舅妈，我看您精神状态好像不太好，在心理学上叫 PTSD， 也叫应激反应。您可能因为表妹自杀的事情受到刺激，忘记了是谁第一时间打电话叫你送表妹去看医生的了。不过幸好我作为精神科医生，有随时录音的习惯，我帮助您回忆一下。说完我就开始播放我的录音，霎时间网络舆论就转了风向。宋医生原来这么厉害，居然能代表国家医疗行业向国外输出研究成果。大家都知道去国外做研讨会有多累，不仅要承受倒时差的痛苦，还要集中100%的注意力开那么久的会。这么辛苦的情况下，宋医生连饭都不吃，就给舅妈打电话，让她带表妹去看医生。如果是我的话，早就感动流涕了好吗？对呀，而且那个舅妈明明带了自己的女儿去医院，结果居然嫌贵就不给自己女儿看了。但也有网友指出，看精神科医生本来就贵吧，就算看在宋医生的面子上打5折，也要400块钱1个小时。舅妈不是也说了吗？家里穷，老公又死得早，就是因为看不起病，才想着宋医生是家人求助他的。能想到把家里的土鸡蛋全部送给宋医生，说明家里情况确实不好吧？说的也是，大家不能身边急世界呀。有些家庭400块钱可是1个月的生活费。舅妈也赶紧使出苦肉计，不是我不想带女儿去看病，实在是400块钱1个小时，对我们这样的家庭来说实在太贵了，而且我们穷怕了，确实害怕医生为了拉业绩，就故意把没病的人说成有病。他的回应立刻得到了不少网友的支持。舅妈说的也没错呀，现在很多医院的医生本来就无德，没病也说成有病，不需要做手术也非夸大病情想拿回扣，我们平民百姓有点质疑精神都不行了吗？舅妈看着舆论风向在向他那边倒，趁机在直播里暗示打赏，感谢广大网友的理解。虽然我一个人把女儿拉扯大，辛苦是辛苦了一点，但是我从来没觉得累过，因为我女儿从小学习成绩就好，如今更是清北的好苗子，我真的很希望她能挺过这一关，无论花多少钱，我都要把她给治好。说着，舅妈就在镜头前掉了眼泪。网友立刻炸了锅，这么优秀的孩子，一定要让他活下去啊！舅妈你放心，我们广大网友给你打赏，有钱的就多打赏一点，没钱的就少打赏一点，肯定能凑够医药费。舅妈抹着眼泪，谢谢大家，谢谢大家了。就在几个大火箭咻咻咻地刷出去后，弹幕里出现了一条与众不同的评论，大家不要相信她，这个所谓的舅妈丈夫死的时候，单意外险就赔了300万，还有工地赔了100万，怎么着？想借女儿自杀的噱头在自媒体敛财呢？有那么多钱还不够用？
有网友艾特这条留言，又来了一个眼红狗，就是看不得穷人吃口自媒体的饭。然而这次支持的人不多，因为评论的人是某音著名打假大 V， 这可是100万粉丝的打假大 V， 没有证据肯定不会乱评论的。是啊，上次有个1000万级的粉丝直播自己癌症化疗，就是这位博主扒出他是假的，上了好多证据。还有一个说自己是重度抑郁症人设圈钱的男博主，也是这个大 V 扒出他是假的。不知道这次他会放什么证据锤这个舅妈。舅妈哪里知道这个人的影响力，张口就斥责道：我要是家里有你说的那么多钱，怎么会舍不得花400钱给女儿治病？饭可以乱吃，话可不能乱说。说完，舅妈又开始抹眼泪。舅妈非常相信自己的演技，同时她无比笃定自己老公死后赔偿的事情没人知道，因为外公外婆那个时候早已过世，公婆更是死得早，她和表妹林阿娇是唯一可以继承赔偿款的人，而表妹那个时候还未成年，所以钱都在舅妈手里。当时工地为了不把事情闹大，把赔偿额提到最高标准，捂住了舅妈的嘴。而人身意外险的事情是舅妈给舅舅买的，除了她没人知道。可她忘了这件事，周围的亲戚朋友不知道，但帮她处理理赔的保险业务员知道。而那个保险业务员正是上一世处理我意外死亡的那一位。我被推下楼梯死亡后，这位业务员负责处理我的保险事宜。当时他对还在世的老公说了一句：推你老婆的人家里之前死老公赔了300万，但你老婆运气可能没那么好，她不属于意外死亡，可能没法理赔。我这才知道舅妈家里根本不穷，所以这一世我很早就联系了那名保险业务员，想办法拿到了理赔资料以备不时之需，没想到还真的派上了用场。所以舅妈做直播想要置我于舆论风波的时，我立刻找到了那个大 V。 舅妈直播人气非常高，又有人双手奉上舅妈撒谎的证据，打假大 V 没有拒绝的道理，毕竟他站出来揭露，只会给他带来更大的流量以及维护他自己的权威，真可谓是名利双收。舅妈没有想到这个大 V 真的有他当时被赔偿的证据，一时被对得哑口无言，只能慌不择路地说道：这是我的个人隐私，你们这样窃取资料算是违法，我可以告你。但网友可不管这些，纷纷发弹幕：舅妈，你说这话不就是承认那些赔偿是真的了？死了老公固然可怜，但你装穷扮可怜更可恨。是啊，我们网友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看你们孤儿寡母的可怜想帮一把，结果小丑竟然是我们自己，而且那么有钱都不舍得花几百块钱给女儿做心理咨询，这当妈的是怎么想的呀？可能是真的不懂什么叫做抑郁症吧。我看了他的账号，专门记录自己和女儿的相处，对女儿真的很好啊。那个女孩喜欢2次元 cos， 都愿意陪她一起挨。我也看过他的账号，记录了和女儿相处的点点滴滴，是我的电子妈妈。可能想要给女儿更好的生活，才撒谎想要靠直播赚更多的钱吧，毕竟单亲妈妈没有安全感，其实也可以理解。舅妈一看弹幕的舆论风向又倒向她那边，一颗心又放了下来。她在镜头面前惺惺作态的回应：我丈夫意外死亡的时候确实赔了一些钱，可女儿现在还在读高中，将来还要读大学，如果她将来想要读研究生、读博士，甚至出国深造，这些哪样不用准备钱啊？当然肯定也有人说女儿家家的，只要能嫁个好人家就行，但我认为女孩子还是要多读书，所以生活上我都是1分钱当做2分花。不过这不是撒谎的理由，我还是要真诚的跟广大网友道歉，不应该利用大家的同情心满足自己的私欲。等会儿直播结束，我就把那些打赏退回去。女儿治病读书的事情，我想只要有一双勤劳的双手，总能渡过难关的。至于所谓的打假大 V 泄露我个人隐私的事情，我会保留追究的权利。舅妈这一番慷慨陈词，立刻又打动了无数网友的心。大家何必对一个单身母亲这么苛刻呢？谁不想给自己的女儿最好的东西呢？倒是宋医生作为外甥女这样咄咄逼人自己的舅妈，不知道居心何在呢？舅妈抹着眼泪，大家也不用再指责宋医生了，可能我确实不应该把女儿出事的原因怪到她头上吧。只是舅妈眼泪汪汪地抬头看着镜头，作为一名专业的精神科医生，她真的没有失职的部分吗？她一说完，我的手机就收到了一条短信：宋十月，你以为这件事情就这样过了？我告诉你，那天的跪我不能白跪，你没有给我女儿看病，你就得付出代价。我冷冷一笑，舅妈啊，话说到这份上，我不得不亮出我的王牌了。只是你接得着吗？我于是对着镜头也回应道：舅妈，作为一名专业的医生，我的所有流程符合规定，医生理应在医院对病人进行专业问诊，在家中随意匆忙问诊才是对病人的极其不负责任。而我在出差时，出于对家人的关心，更是第一时间打电话慰问，并帮表妹安排专业医生。只可惜你不信任医生，只相信自己，认为表妹没有抑郁症。所以我倒是要问你一个问题，你真的是一个合格的母亲吗？
舅妈见我质问她身为母亲的合格性，立刻恼羞成怒，我怎么不是一个合格的妈妈？丈夫死后，我一个人把女儿养大，为了能省下更多的钱供她读书，我早上只吃白水泡饭，中午只吃一个馒头，晚上只吃酸菜泡饭。但是娇娇在学校该怎么吃就怎么吃，想上的辅导班我一个都没给她落下。你知道一个单身母亲把女儿养成这么优秀有多么困难吗？你一个连孩子都没有的人，凭什么质疑我一个当母亲的？舅妈是真的激动了，脸色已经变得通红，青筋暴起。网友们纷纷劝她，舅妈你别激动，您的女儿还在医院抢救呢，你要是出事了她可怎么办啊？对面的宋时月是怎么回事啊？怎么故意激怒舅妈啊？是想看着他们家都出事吗？舅妈还不算好妈妈，那我真不知道什么叫做好妈妈了。看她的某书，真的是只要女儿想要的东西，她都会默默去满足。是啊，有时候不小心凶了女儿，还会小心翼翼跟她道歉。我要是有这样一个母亲，我做梦都要笑醒。多少父母都欠孩子一句对不起啊！我也是，我看了舅妈的某书后，立刻觉得这就是我理想中的母亲。哎，就是想不通为什么这么好的妈妈，偏偏女儿得了抑郁症，到底是为什么想不开呀？我看着这些留言，内心一阵悲凉。人们现在太能被网络上的人设给吸引了。舅妈何梅就是这样一个靠人设吸粉的角色，短短几天就成了网友的电子妈妈，所以她一开直播，大家就相信她所说的种种。我冷笑一声，是时候揭开她的真面目了。我对着直播镜头严肃道：你们通过某书觉得我的舅妈是个绝世好妈妈，那你们想不想看看我表妹的某书呢？想不想知道她为什么会得重度抑郁症，并有如此严重的自杀倾向呢？是真的因为高三压力太大了吗？我逼近了镜头，让舅妈好看清我愤怒的脸。还是舅妈你做了什么事情，让这个不到18岁的少女竟然在10年的时间里每天都想要自杀？舅妈脸色一阵煞白，宋时月，你说什么？你自己的原因导致我女儿自杀，现在又要诬陷到我这个做母亲的身上吗？我不会允许你给我泼脏水的。各位网友，我还需要去看我女儿，直播就结束了，等她醒来，我会再跟各位汇报情况。然而舅妈忘了，为了把我搞臭，她这次直播连线可不是私人开播，而是请了相关记者的。也就是说，这次直播可由不得她来中断。果然，这些记者和自媒体从业人员从我的语气里嗅到了大瓜的味道。他们拉住舅妈，怕什么？您身正不怕影子斜。作为母亲，您对阿娇姑娘那么好，我们倒要看看这个宋时月怎么诬陷你。他可是医生，如果他要是瞎说，他这辈子可就完了。舅妈的脸色已经比死人还难看，但她也只能无奈地坐下来，像一个被判了死刑的人一样，等待着我对她的宣判。舅妈的直觉是对的，因为我接下来要说的事情足以人神共愤。大家看了舅妈的账号都说她是自己的电子妈妈，那我就让大家看看你们喜欢的电子妈妈现实生活里的女儿过的是什么生活。各位网友如果想持续关注此事，可以关注下面叫2月的海的账号，只用了不到几秒钟时间，直播间就炸开了锅。这2月的海用怎么和舅妈账号发的图片是一样的，但是表达的内容却截然相反。是啊，在2月1号这天，电子妈妈说女儿想要 cos 服，就偷偷花了1个月时间给女儿手工缝制了一套作为惊喜。可是2月的海这个账号同样用的是这张图，可内容却是说妈妈发现自己偷偷制作 cos 服后，当着她的面一刀一刀剪碎了，还骂她是婊子贱人，把她的头按在水里剃光了她的头发。这也太残忍了吧！2月1号，当时我记得是-10°，这头泡在冷水里得多冷啊！好可怜的小姑娘。还有你们看，电子妈妈6月份发了一张模考成绩图，说女儿考了年级第2，很伤心。她对女儿说，不管女儿考多少分，她在自己心里都是最棒的。可是2月的海这个账号同样用的是这张图，内容却是说因为自己考了年级第2，被妈妈脱光上衣罚她跪在大街上，还说如果下次又没有保持年级第1，就连裤子都不会让她穿，让她当街示众。原话是，妈妈说只有这样做我才知道什么叫羞耻。她说是为了让我保持优秀，都是为了我好，可是只有我知道我撑不住了，我想要死。还有这张，电子妈妈说女儿的背上不小心被烫伤了，她整夜的陪在女儿身边给女儿换药。可是2月的海同样是这个受伤图，说的却是自己半夜睡得迷迷糊糊，却突然被烧红的铁钳烫在背上，她痛得差点晕厥过去，哭着问妈妈为什么要这样对待她。你知道她妈妈说什么吗？她妈妈说，我生你下来不是让你勾搭男人的，是让你好好读书，考上清华北大，给我挣面子的。你要是还勾搭男人，这一次我烫的是你的背，下一次我可就要烫你的脸了。而且根据2月的海这个账号所说，他只是在校门口跟男同桌讲了一句再见而已。天哪，这是什么电子妈妈呀？这简直是个人间恶魔。但也有人怀疑2月的海账号主人身份，他们纷纷在问，宋医生，这真的是林阿娇的账号吗？我神色凝重的点点头。舅妈来找我的时候，
虽然我还需要飞国外开会，但他那句表妹经常拿着刀片对着手腕，还是引起了我的重视。给了他我同事的名片后，我开完会出来也就自行联系表妹林阿娇，可惜没有联系上。然后我打电话给舅妈，知道她不仅没有送表妹去看医生，还说表妹不是什么抑郁症，只是想太多，还给她安排了试卷做。我就预感到不妙，这不是把一个有心理疾病的人往死路上推吗？本来想让舅妈赶紧去找表妹，但她却直接挂了我电话，说我是在给医院拉业绩。我再打电话她就关机了，我没办法，只能求助我的朋友调查了一下林阿娇的社交账号，因为这是实名制，所以可以跟大家肯定2月的海就是我的表妹。我想舅妈不想承认表妹是抑郁症，肯定是内心不承认表妹有病，影响她高考。可是舅妈，你知不知道这些年你做的都是些什么事？作为一名医生，我真的很心痛，我想帮你，你不仅不接受我的好意，还倒打一耙，开直播诽谤我，想要毁掉我的职业生涯，你的良心真的不会痛吗？说完我就挤出了眼泪。不过是装可怜吗？谁不会呢？这一下所有的网络舆论都倒向了我这一边。天哪，宋医生也太可怜了，居然被自己的舅妈这样坑。幸好宋医生作为精神科医生有录音的习惯，不然真是跳进黄河都说不清了。是啊，这个女人就是利用了大家现在仇视医生的心理，想让大家对宋时月医生掀起一场网暴，然后逼死他吧。我之前就说了，宋医生不是那种不顾穷人看病的医生，你们还不信？你们知不知道宋医生虽然看病贵，排号难，但他每个月都会带着团队下乡给农村的孩子们做心理咨询的。如果真的那么爱钱，根本没必要花那么多时间来农村好吗？是我们误会宋医生了，对不起。这个舅妈何梅真的太恶毒了，把自己的女儿害成了重度抑郁症，自杀就算了，居然还将锅扣在别人脑袋上，真的太可恶了。希望有人能够制裁她，让她生不如死。做她的女儿真是倒了8辈子大霉，我要是在路上碰到这个何梅，绝对拿砖头拍死她。我要是她女儿，大半夜我直接浇汽油烧死她。眼看着直播间的评论越来越暴力，官方平台掐断了此次直播。舅妈给我发信息，宋时月，我要你不得好死。可是她不知道，不得好死的只会是她。舅妈何梅刚从直播间出来，就被愤怒的网友拽着到了林阿娇的医院。你这个臭娘们就应该给你的女儿跪下磕头。表妹林阿娇已经醒来了，她虚弱地看着舅妈何梅，叫了一声妈，还叫她妈呢，她根本不配做你的妈。说着，有个男人就给了舅妈何梅一脚，还不快跪下。何梅被那个男人踢到了膝盖窝，吃痛只能跪下。刚跪下又被一个女人摁住了头，还不快跟你女儿说对不起。我可是看你的图片说带着女儿去祭祖，希望她身体健康，结果其实是因为阿娇妹妹数学只得了148分，没有拿到满分，你就让她磕了150个响头，你可真行。今天你也给阿娇妹妹磕150个，让你尝尝被虐待的滋味。舅妈哪里肯给林阿娇磕头，她说，女儿，求求你帮妈妈说几句话，我之前做的一切不都是为了你好吗？妈妈是爱你的，就是因为爱你，所以才对你严厉呀。可是表妹林阿娇只是漠然地看着舅妈何梅。她说，妈，如果不是你，我怎么会想死？是你在逼我，这次自杀活过来，我想通了，我要离开你，远远的，我要活下去，我要自己救自己。表妹说完，那几个压着舅妈的人就说话了，看到没，你女儿并不原谅你，赶紧给我磕头。说着，就真的摁着舅妈何梅的头在医院的水泥地板上咚咚咚的磕了起来。我当时正好被医院喊回来，医院担心直播的事情影响我的工作，赶紧派人接我回医院，正好看到了这一幕。其实我本可以阻止的，毕竟这些人是在医院闹事，但是我想上一世我被舅妈何梅害得那么惨，如果不是她的教唆，我一家3口怎么会全部死掉？磕吧，磕得越响，我的心情越爽。我听着舅妈咚咚咚的磕头声，为上一世的我、女儿、丈夫而感到欣慰。这一世，舅妈和表妹一定会死得很惨，等着吧。那一群人真的足足让舅妈磕了150个响头才罢休，舅妈一脸的血，但不得不说她的身体情况真的不错，居然没有晕死过去。那几个摁住她的人看着她瘫软在地上，又给了她几脚才悻悻离去。临走时还对林阿娇说，阿娇妹妹，你放心，有我们在，要是你妈还敢找你麻烦，我们就都给你报复回去。看着那几个人走出医院的背影，我想你们这样对待何梅，大概只会让林阿娇死得更惨更快吧。果然，等那几个人走后，何梅恨恨地站了起来。她走到林阿娇的病床旁边，就扇了她2个耳光。臭娘们，看着他们打我你很爽是吧？如果没有老娘我养大你，你能有今天？现在他们走了，我看谁来帮你。说着又要动手扇林阿娇，可是就在这时，林阿娇不知道从哪里掏出了一把锋利的刀片，对准何梅的脖子就划了过去。去死吧，你去死吧！
我再也受不了你了。何梅捂住脖子，血从动脉里喷了出来。她张大眼睛看着自己的女儿，那眼神里只有让她去死的恶毒，再也没有半点唯唯诺诺。何梅倒在了地上，然后她看到了我。救我！她对我嗫嚅着嘴唇。然而，我只是把那把掉在地上的刀片不经意地踢到了她的身边，对她说道：“你的女儿没有了你，估计马上就会找个男人，做一切曾经你不让她做的事情，什么上清华上北大，统统不可能了。你的女儿没了你，最后只会成为她自己。那是你想看到的吗？”我看到了何梅眼里的不甘。作为专业的精神科医生，我知道那是一个拥有极度掌控欲的变态母亲绝不允许发生的事情。说完这一切，我装模作样的大喊了一声：“舅妈，你怎么了？怎么会这样？我去找人来救你。”然后就跑出了病房。当我带着人回来的时候，舅妈何梅手里的刀片已经扎进了自己亲女儿林阿娇的脖子上。她嘴里喃喃地说道：“你逃不掉的，我是你妈妈，没有我就不会有你。想要离开我，成为你自己，林阿娇，你做梦吧。”当保安夺过他手上的刀时，他还在说：“你逃不掉的，没有我就不会有你。”大家七手八脚的把何梅和林阿娇一起抬到急救室，可经过我的时候，林阿娇却突然拽住了我：“表姐，是你策划了这一切是不是？”我露出震惊的眼神：“表妹，你在说什么？”“是你，我想起来了，上一世你早就发现了我的社交账号，然后报警救了我，又劝我妈妈给我送到了精神病院治疗，同时因为你的专业，所以上一世我妈妈也相信了自己有病。我们母女俩一起接受治疗后，我恢复了健康，后来我才如愿考上了清华，我们还邀你上台讲了话。然后呢？”我饶有兴趣地继续问道。然后我结婚的时候，丈夫白月光回来，他想要和我分手，他抓我的手更紧了。表姐，这一世你是来报仇的是不是？你恨我上一世把你和孩子推下了33楼的楼梯。可是上一世是上一世，这一世也许我不会怪到你头上呢，为什么你就不能宽宏大量原谅我呢？我可是你妹妹啊，我们可是相亲相爱的一家人啊！我得了抑郁症这么多年，痛苦了这么多年，好不容易终于想通了，想要活下去，为什么你都不肯救我，还精神扑我妈妈，让她杀了我？表妹歇斯底里地喊了出来，她以为大家会指责我，然而所有的同事都惋惜摇头。哎，这孩子真是被亲妈害惨了。宋医生，这在临床上算不算精神分裂啊？说什么上一世这一世的，大家只当做林阿娇是彻底疯了，还恭喜我的研究方向又多了一个真实案例。宋时月医生，看来这个案例又可以作为你全新的研究探讨方向了，这可是你手下的案例啊，看来你离下一次升职又不远了。我笑了笑，都什么时候了，谈什么升职，赶紧救人吧。但看着表妹被抬走的身影，我知道我的研究方向又多了一个真实案例做支撑。他们的死亡还真是为我的职业发展添了浓墨重彩的一笔呢。舅妈是在表妹后面抬出去的，她经过我的时候声音已经很微弱了。同事告诉我她有话对我说，于是我低下了头。舅妈气若游丝：“宋时月，你是重生的对不对？不然按照上一世的剧情，你一定会救阿娇的，你还会劝我一起看医生，我的阿娇会健康的考上清华。为什么这一世你却不肯救她了？”我冷冷一笑：“因为你们不配。我已经懒得跟舅妈再掰扯上一世的剧情了，我只需要知道这一世他们母女俩自相残杀而死，这已经是最大的报复。”于是舅妈就这样不甘心地闭上眼睛，临死前都睁大了眼睛，仿佛不相信这一世自己就这样死了。因为明明按照上一世的剧情，他也是可以拥有圆满人生的人啊。可是生死有命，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因果轮回。世上的人啊，要永远记住，无论你是什么时候向别人开的枪，那颗子弹总有一天会正中你的眉心。